我们来看看，最近江西九江呢又出现了这个龙卷风了，而且是湖面上出现的这个龙卷风，也称之为是龙吸水或者水龙卷。它是龙卷风在水面上空形成后，由于其四周的这个气压比较高，中间的气压比较低，龙卷风呢会将水流呢吸入这个风暴中心的空洞里，并随之形成这个绕轴向上的这个漩涡。龙卷风呢，它是自然现象中的这种云层中雷暴的产物。具体来说呢，龙卷风就是雷暴巨大的能量中的一小部分在很小的一个区域中集中释放的一种形式。龙卷风的形成呢，一般可为分为四个阶段。第一，大气的这个不稳定呢，产生强烈的这个上升气流，由于上升气流最大的这个过流器影响呢，它会进一步的这个加强，而且由于垂直方向的这个速度呢，跟切变的这个风向的作用，上升气流在对流层中的开始旋转，形成这个中度尺寸的这个气旋。随着这个中度尺寸的气旋呢，以地面发展和向上的生长，它本身呢就变得越旋转越细，而且这个速度呢，这个风力的增强。龙卷风核心中的这个旋转与气旋中的不同，它的强度呢足以使这个龙卷一直延伸到地面。当发展的这个漩涡达到地面高度时呢，地面的气压急剧的下降，地面的风度呢是急剧的上升，形成这个龙卷风。如果我们遇到龙卷风的时候怎么办呢？应该如何避险呢？一般遇到龙卷风呢，要及时躲避到这个地下室、地下的空间。如果没有地下室的话，就迅速朝龙卷风移动的方向的垂直方向来跑动，就是远离这个龙卷风的这个方向了。而且要远离这个电线杆、大树或者这个高层建筑物、广告牌、围墙等一些高层的建筑，避免一些高空坠物。